很久以前，存在一群说着同样语言的狗狗，语言的相通使他们变得很团结。为了更靠近神，他们决定盖一座高塔，但神将这座塔视为宣战的行动。他愤怒地打碎高塔，把这群狗狗分散在世界各地，并将他们的语言分裂。这个造成混乱的塔又被称为巴别塔。从此以后，各国的狗狗之间不再有共通的语言。What is this? 所长。首长。所长。酋长。所长。馆长。Is it good to drink?